大家好，我是大全。今天没事干，出来菊园走一走，这菊园转一圈，走了。哎，腊螺给它捡了。哎，这边，哇，这边有货有货，来吧，有没肉？来，慢点。哦，有肉的。哇，今天刚刚出来，运气不错，一边就捡到。这个海蛎螺一般喜欢躲在这里。哎，这个太久了就不捡了。我天天说。这个螺不捡了，不过这个晚上回去没事干，捡一点回去消磨时间挺好的。哇，这边有个货，挺大的，你没篓啊？我看一下，哇，吸得挺紧的。有肉，哎，收了，挺不错。这边有海蛎螺，挺好办的。捡点海蛎螺回去，还以为是海蛎螺。这边躲了一个，嗨，躲这边我看得到你。哎，来，出来！哎，有没肉？哦，有肉，捡了，收了你呀！哎呀，哇，这边杜鹃螺好多，啊，没有石头蟹。没，来出来！别吓我，跟大家打下招呼，你就回去了。我不抓你，你别怕啊！来，对呀，钳子拿起来，跟大家打下招呼。来，好了，太久了哈，跟你们打下招呼了，给他饭，回去吧，不要你了。哇，才吸得这么紧，那肯定有肉哦。再洗一下，哇，这个够大够黑，很肥的，有肉。哎，看来要多捡点垃圾，挺不错的，捡垃圾都有东西。哇，今天居然不怎么冷，但是风挺大的，感觉被吹得很不舒服。没火啊！哎，杜鹃螺不错，收了。这边，你看，这个厉害，这应该是石头蟹。有货啊！这个又好好抓。别吓我！来，转过来让我抓一下。哇，今天这个收获可以呀！哇，大的石头蟹，这个石头蟹很少的。来，给它转起来。哇，漂亮不？来，进来。你不会吓我，别吓我。来，转了，可以的。赶紧到这旁边再找一下，给它钻点底，不然这样吃掉了，可惜的。哎，乖的。刚刚走了一圈了，挺累的，坐在这边休息一下。看一下吧，今天是不是运气爆棚的？坐在这边休息都能捡到这么大的腊螺。那这个是苦螺，有肉的可以。一进来吧，那感觉又认真少了。这边腊螺挺多的。我刚才没仔细看，小的好多这边，小的就不要，我这边找大的。腊螺，感觉也不多。刚才把我白高兴了一下。今天这边腊螺挺多的，不过都是刚刚出生没多久的。你看这一堆，然后这边一堆，这个石头都是
刚出生没多久了，就放在这边等你长大吧。好，我到前面去看一下。这个比较大的就给他接了。有没漏？有漏的，进来吧。好了，今天风太大，海水推不下去，要回去了。今天收获就这一只螃蟹，石头蟹这个最大，然后六个海蛎螺，可以了，回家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，走了，回家。